只是包不住火的。降一点的催我去的豪宅做实地勘察测量，啊，问题是，我根本连娘我袂晓娘啊。我来警察到三江，替我出面安抚。啊，若无，我毋是经验卷的警校，早晚一定不要扛。大家过来呗。阿伯啦，哎，你来坐啦。你来要找我？无啦，我就拄仔好经过你较早上爱食迄间素食店，就想讲顺续替你买来啊。无你先食啦，我先来走啊。哎，你先免走啦。我有一张设计图，想要请你画一点意见。你替我看一下好无？当然无问题啊，无你紧食，我去替你看图。燕君，你去现场照亮的资料，搁有相片放伫底啊？啊，我去啊。你无去？安尼画出来设计图，哪有法度甲原本的格局，还佮有管线配置会合啦？无怪这业主想要规个拆掉重做。宁信，这首饰款就好食嘞，食嘞。我就知影，我了要抢单还是真厉害。这是安怎？就是对子林无路用啊！你是安怎样？是不是我啥物伤险啊？不是啦，只是你从来唔捌对我这么好过。哦，你想伤多啊？你的鱼包有我爱吃，我才给你吃的。我知影，咱已经无机会啊，以后只是朋友。啊，不过无要紧啦，只要你愿意继续跟我来往，我就已经足欢喜的啊。这是你讲的，朋友之间互相斗相共，你愿意啊？这是当然的啊，假使你有甚物所在需要我跟你斗相共。你随时拢会当甲我讲啊。啊，有这个香港客户啊，一定要去现场哦，替伊丈量尺寸。你们知影，我刚甲子玲结婚啊，我若是即马离开伊去香港哦，伊一定不欢喜。伊会当甲斗相共，过伊一撮。甲你斗相共当然是无问题啊，啊，不过陈子玲嘛伤过无理取闹啊，怪你配合伊，这嘛伤。我想讲你会比子玲较体谅我的处境。我也无讲白甲你斗相共啊。其实我有认识一挂香港那边的室内设计工作室，只要我开上电话去，应该会当找人替你去现场翕相，还佮有丈量尺寸啊。你真正愿意甲斗相共？今嘛总算知影，我比陈志玲搁较会当甲伊斗相共，搁较体贴你啊哈。志玲来，老婆，你找我。老公，你搁有乖乖伫办公室画设计图啊？当然有啊。嗯。很乖，我要给你一个奖励，我点门卡靠，给你开门哦。给指定来，解锁来宾，给。我写的作业笔起来啊，那
你才要去写这一块写给导的，不应的啦！我大哥一年结婚的，伊若是知我偷偷跟你往来啊，伊会跟你离婚的啦。就算是安尼，迄嘛是伊的报应啦。伊进前嘛做过破坏咱婚宴小三啊。你变该是安怎啦？我有办法啦！你别后悔来啊！ 老公，你现在在把门锁起来啊？啊，你伫个甲什么人讲话？紧，你别废话，别倒卡，莫看好你就好。紧。哎呀，我伫春生拢已经发现你的工作室内底有人啊，卡说我即马去避开，你毋是讲我歹解释？你伫只敢会讲实话，毋着好啊？老公，你到底伫内底创啥？ 你现在都不爱开门啊！你是挑工要害我，无就对陈志林交代对无？恁当初想要对台湾，你现在有数啦。卡住你真正今仔陈志林受气，去开门啊！也不过你也心未起啊！为着你，我啥物拢愿意做。啊，不过我无迄个义务，替你顾陈志林的心情啊，顾想法啦。 是无得原谅我，你可能要来怪上我。我了你言讲过啊，为着你，我做什么拢愿意。啊，不过陈志玲是想做我幸福的青年呢，我无对伊出手，伊对伊就客气好无？你莫想讲你给我做代志，你都当威胁我。金彦君，卡苏你需要我，袂用的无我，那你至少让我欢喜感恩，愿意替你做任何的代志。 这个赵应行确实心肝爱感恨，不要紧啦，看在伊有真侪资源分享，我一定要好利用伊才对。报告，亲爱的董事长。 迄婚纱哦，我拢已经选好，嘛穿好你啊！你看卖，你家得一梳。啥？你讲我胸口无肉，穿起来人人换发梳较好。啊，安尼，请问唐永泉先生，你敢要想煞某嘛换一好啊？ 啊，那还考啦？算啊，你哪会无爱接哥的电话啊？ 陈志玲还是唔肯接你的电话啊？你别管遮尼多啦，
已经替我联络你香港的朋友去现场丈量尺寸，其他代志你别管。放心，我拢会安排妥当的。乖。哎，对了，之前你听画设计图真有水准，这届我这个 case 真大，你敢愿意替我画设计图？当然无问题啊，啊，不过你甲伊斗相共，你要安怎报答我？拄仔我的表现，你敢无满意？我毋是讲这啦，严君，我知影你心内还是较爱陈芷玲。啊，不过只要你莫甲我撒开，甚至一天比一天搁较珍惜我，我就心满意足啊。好啦，时间无早，你紧转去联络香港的代志，好不好？哦，有啥物状况，我会随时甲你联络的。嫂啊，你是不是甲哥冤家啊？哎呦，恁两个哪安尼啦？啊，结婚之前拢无代志啊，结婚了后，啊，就一直冤家哦。看恁安尼，我拢开始有婚前恐惧症啊。我甲唐永泉结婚了后，是不是这么惨啊？我不知道你讲是安怎，张伯伯佮我讲，伊伫酒吧拄到伊佮赵玉兴在饮酒，我本来无想伤济，啊，我拄只买物件工作室要互伊食，伊明明知我伫外口，伊竟然把门反锁，那安尼啦，敢咪是工作室内面有啥物物件袂当互你看到？我问过大楼管理员。管理员工，有看到一个年轻小姐在你开业工作室？无可能啊，阮哥哪有可能？才拄结婚尔，伊就反背你学袂来哦。是啊，那安尼，你去哪一次结婚的变节啦？是不是我对伊做了无好？还是伊根本不是我所想的款人？是我不知道问题所在倒位。心如，心如，你跟我讲，我到底要怎做才好？算，你莫着急啦。我相信我哥不是这种人，伊这么爱你哦。啊，恁是足无简单才相处着对方啊。你莫这么紧就放弃哦。我最近感觉厌倦所作所为，我就失望的。我嘛感觉家己就失败。嫂啊，你莫这么紧哦，就放弃啊，下定论啊。你放心嘛，我会帮你查清楚。无得靠阮哥伊是有啥物惊喜要互你啊？对啦对啦，人拢讲是惊喜啊，所以哦，袂当互你看到。爱心藏起来，所以才把门锁起来，不让你入去啊！啊，你别安慰我，我感觉就忝啊，我想要入去房间。Thank you.
拄仔应先伊口头承诺，把伊甲离婚，我就马上有你出来啊，志玲，你敢愿意嫁给我，做我的太太？一个人等伫遐，看过阮人相偎，想着你心头风拢流袂散。亲爱的，你敢有人作伴？敢像我一人苦苦伫这讲苦的话？志玲。咱总算美梦成真啊！你就开始，我任何人、任何代志，会当甲咱做到，会当甲咱破坏，咱来永远过幸福快乐的日子。这是你讲的哦，不管未来日子是苦还是甜，是困难还是平顺，咱拢袂当甲对方手放开，咱的人甲心。因为我残缺银行同款，遐尔亲，遐尔我。当然啦，你是我无价之宝，我永远拢袂放开你的手，我永远全心全意保护你，因为有你的地方才是天堂。甲燕君经历过遐尔侪波折，还阁考验，真无简单才会变成阿仔某。是安怎？昨天新婚的时阵，开始面对幸福的破灭。燕君到底有无啥物？伊对我约束，敢无拢是假？还是讲，因为已经得到我，所以就无稀罕我的感情啊？当初知影燕君在娶赵医生的时阵，我的心嘛无像像今麦遐尔糟蹋过。我就是讲结婚以后，每天过着同江比你幸福快乐日子。来变到充满无心灵甲财力的日子，坚决，我到底做唔到啥物？我遐尔爱你，我为你付出一切，那你是安要伤害我？阿是讲。那根本就无适合，那是一直浪费对方的时间，做无看。我本来是想讲哦，阮姐的婚姻哦是稳当当啊，想袂到啊，你看，伊那大汉啊才闹婚变，阮哥啊伊更加离谱，安怎讲伊嘛算是晚婚呢？而且哦，佮爱甲安尼轰轰烈烈，啊结婚了哦，同款有代志稳嘛稳守啊。是安怎啊？因这个人哦，啊明明恋人好好啊，啊拄到结婚哦，婚姻了哦，就拢变款啊。刚讲，婚姻真的是爱情的坟墓。伊讲，我问燕君迄五千万的代志，伊讲的理由真勉强，啥物我一定袂相信，但是我真正无法度相信的。是讲的迄种普通的理由，什么惊丈夫无安全，这听起来就像临时想出来的借口。啊，要装潢甲去阿嬷的养老院遐，根本就大家都知影的代志，无必要阮妈警告的人啊。因为着大家都知影的代志，爱甲钱藏在大家拢唔知影的所在，这真正想无合理啊。我想，我来试探看卖啊。
看伊到底在拍什么主意。唐同学，你感觉阮哥伫工作室是毋是有啥物物件袂当让阮嫂仔看到，还是让伊知影？应该无遮严重啦，真有可能伊咧准备要予大嫂的真实的代志啊。我甲你讲啦，查甫人哦，拢是需要家己的空间啦。大嫂向拢走去办公室找伊，这实在真无好咧。我感觉这拢是恁查甫人想伤侪啦。既然你这个翘翘人拢安尼讲啊，安尼应该就是安尼啦。啊无，你暗时去阮家食饭啊，咱斗阵安慰阮嫂啊，互伊放较轻松的好无？好。